你看你还小，我也就不吃你了，带你来我们这一趟也不容易，我也不能让你空着手回去，对吧？这些特产你带回去，让你七大姑八大姨们都尝尝，告诉他们没事来我家做客啊。走吧，别忘了告诉他们来我家做客啊。今天在市场花重金买了一只乌龟，没有其他原因，只为了放生行善积德。那个小乌龟你走吧，没有意外的话我们以后再也不会见面了，祝你前程似锦，一路顺。哎，我的乌龟。大妹子，你的善心大家都知道，都很感动，但他都嗝屁了，你拿回家吃了吧，别浪费了啊。小麻雀啊，你的伤已经养好了，大自然才是你的家，走吧，你自由了，回家吧。哎呦，这不怪我啊。说真的啊，小螃蟹，你今天也就是遇到我了，虽然你特别美味，但上天有好生之德，我今天就不吃你了，你走吧，你自由了。好人，我终于遇到好人了，我知道你要干嘛，那个你放生的时候稍微小点劲儿啊，小点劲儿。哎呀，喂小可爱别跑，我是好人，你别怕，来趴到棍子上面，对，不要乱动啊，我现在就把你放生，如果那个我只管放，能不能生就看你的造化了啊。